苏纳克闯祸后，中英首脑会谈被取消，中国对英国的态度变了吗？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天少。前段时间，英国首相的人选是频繁变更，最后花落到印度裔的苏纳克身上。按理说，在英国社会陷入严重经济危机的情况下，苏纳克上任后要当救火队员的角色。但是谁也没有想到，这位印度裔的英国首相还有心思对着中国火力全开。随后就出现了中国取消了中英两国在 G20 峰会上进行会谈的消息。苏纳克原来是英国的财政部长，所以被公认为是对华理性派。就在他前往 G20 峰会时，声称中国对我们的价值观和利益构成系统性挑战，对我们的经济安全构成了最大的国家威胁，还强调英国随时准备支持台湾，就像我们对抗中国的侵略一样。英国还准备向台湾出口武器。这些话从一个刚刚当选的英国首相嘴里说出来，都是前所未有的挑衅。约翰逊时期的英国将中国描述为系统性竞争对手，苏纳克则将中国列为最大威胁，与俄罗斯几乎一样。在这一背景下，中国与英国原本准备在 G20 峰会举行会谈的计划，因为日程安排问题被取消。公开的消息显示，表明的原因是西方国家在波兰遭到导弹打击后，正在召开紧急会议，从而导致时间冲突。那么这场紧急的圆桌会议参加的国家包括德国、加拿大、荷兰、日本、西班牙、意大利、法国和英国的领导人。苏纳克在峰会结束后的新闻发布会上没有对取消的会议发表讲话，中国方面也表示没有可以分享的信息。很多国内的自媒体因此解读说，这次会谈的取消是中国在惩罚苏纳克。那么我们该如何理解这件事呢？首先，中国现在在外交上表现得非常理性，根本就不会随着外国领导人在媒体面前的表现而改变立场。有一个例子，意大利那位右翼女总统上任之前也是对华大放厥词，但是与中国进行首脑会谈时又表现得非常和谐，还表示要尽快的访问中国。中国方面有外交智慧，也有耐性处理好与欧洲国家的关系。其次，英国与中国的关系不可能出现大的波动，因为对英国来说，反华不是优先项，而且采取反华的政策很可能会给英国自己带来灾难性的后果。对中国来说，我们也会致力于促进中英关系健康稳定的发展。可以这么讲，中英两国都希望加强相互合作。中国怎么对待意大利，同样也可以怎么对待英国。你也可以这么理解，中国与英国发生了激烈争吵，这只是美国希望看到的。苏纳克当着媒体所说的激进言论当不得真，中国也不会随之起舞。当然，我们也不能否定中英关系所面临的挑战。中英关系的基本稳定是基于双方的经济联系，但是只要涉及到人权、安全和台湾等议题，英国就是美国最大的马仔。现在只能这么讲，如果中英可以在巴厘岛举行会谈，双方的关系呢肯定会得到积极的推动。就像与美国一样，面对面的会议可以更好地解决彼此的担忧，而不是在空中大喊大叫。但是英国在乌克兰战场上投下了巨额赌注，又是北约成员国，在波兰被导弹打击之后，苏纳克的优先选项仍然是西方国家的圆桌会议。对此，我们只能为英国人的选择而感到惋惜。中国可能不会因此而惩罚英国，但是也不会惯着英国。关键还要看苏纳克的实际行动，先让他打打嘴炮，我们淡定看戏就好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